孩子咳嗽的时候啊，一定不要滥吃这4种食物，可能会使咳嗽越来越重。牛奶奶要告诉宝爸宝妈啊，第一，辛辣食物，比如说单独的生姜、蒜、辣椒会刺激呼吸道，导致孩子的咳嗽加重，还会刺激胃肠黏膜。第二个，海鲜，俗话说鱼生火，肉生痰，海鲜呢，它属于寒凉的，痰涎呢，它也是寒凉的。寒凉的食物对上寒凉的痰涎，是不是化不开了？咳嗽就越来越重，越来越重。第三呢，甜食，比如说蛋糕、巧克力、棉花糖，尽量少吃，因为甜腻的东西是可以生痰的，刺激咳嗽加重。第四个呢，热性水果，比如说龙眼呐、芒果呀、榴莲呐、菠萝呀，因为呀，孩子大多数都会寒极化热，变成热症了。你这时候再用热性的食物来刺激，是不是火上浇油？孩子咳嗽就更厉害了。